这个情节啊，好像放不再开这个地图炮啊，然后讲说这个中共部分跟地方的议员都非常好，那你怎么看？我觉得这是一场乌龙，也是一场误会啦。那基本上呢，后来我回去查了一下，也查了一个上午，像我本人是并没有在那里挂看板的哦。那在那里挂看板的人，我也去查了一下，确实蛮多的，那蓝绿都有。但是会因为就是说挂看板就等同于就是跟这个金华城的关系很好嘛？那我觉得也大不一定哦。那主要是有没有对价关系，这个才是比较重要的。那像我本人呢，是不曾收受过金华城集团以及其旗下子公司的任何政治现金，或者是任何看板相关的物资也好，看板也好的任何赞助。但是即便是有人有接受过政治现金的支持，也并不代表说他就是金华城的门神，我觉得并不能去做这样子的认定，因为只要是合法申报的这个政治现金，那我觉得呢，没有对价关系的这个支持，都是我们于法有据的。所以呢，那如果今天所有的政治现金都被认定为是不法的话，那我们选举上面那应该要怎么来选呢？所以我会觉得就是说呢，今天金华城它当然有其争议，但是也不能血口喷人，我在这里讲的是民进党的部分的这些议员，也不能血口喷人。所以有特定的绿营的议员在这个地方对我们来做见缝插针，我觉得是没有意义的。至于我的事情，就真的是一个天大的乌龙哦，我去查过了，我真的没有在那个地方挂过看板，这种事情也可以沾上我，所以难怪晴姐会说要翻去翻徐巧芯哦，所以晴姐没问题哦，这个我来扛哈，我来扛。这个晴姐啊，好像放不再开这个地图炮啊，然后讲说这个中共部分跟地方的议员都非常好，那你怎么看？我觉得这是一场乌龙，也是一场误会啦。那基本上呢，后来我回去查了一下，也查了一个上午，像我本人是并没有在那里挂看板的哦。那在那里挂看板的人，我也去查了一下，确实蛮多的，那蓝绿都有。但是会因为就是说挂看板就等同于就是跟这个金华城的关系很好嘛？那我觉得也大不一定哦。那主要是有没有对价关系，这个才是比较重要的。那像我本人呢，是不曾收受过金华城集团以及其旗下子公司的任何政治现金，或者是任何看板相关的物资也好，看板也好的任何赞助。但是即便是有人有接受过政治现金的支持，也并不代表说他就是金华城的门神，我觉得并不能去做这样子的认定，因为只要是合法申报的这个政治现金，那我觉得呢，没有对价关系的这个支持，都是我们于法有据的。所以呢，那如果今天所有的政治现金都被认定为是不法的话，那我们选举上面那应该要怎么来选呢？所以我会觉得就是说呢，今天金华城它当然有其争议，但是也不能血口喷人，我在这里讲的是民进党的部分的这些议员，也不能血口喷人。所以我觉得其实蒋万安市长跟李四川副市长他们现在的作为是完全没有错的，就是依法院现在的进度来去做相关的这个他的决定。那现在是停止勘验，某种程度来说也让金华城无法继续施工，它也是变相停工的一种。但是呢，如果你现在就直接要求对方停工，那后续那如果说这个在法院的判决上面有任何的异动的话，那金华城都有可能来跟市府进行求偿。那求偿的话又是一场又一场的官司，那最后如果市府输掉了官司，还是由全台北市民来买单。所以我才说今天并不是任何人要去袒护任何财团，事实上台北市政府已经采取非常积极的措施，也就是停止勘验。在停止勘验的情况之下，基本上接下来金华城它就没有办法继续往上盖了，因为它已经被停止勘验了。所以市府第一不是毫无作为，第二金华城没有办法再继续往上盖，第三那也可以维护台北市民的权益。我觉得市府呢，就蒋万安市长跟李四川副市长现在所做的事情才是又于法有据，又可以保护台北市民，又能够对于金华城此案做出相对应处置的最好方式。所以有特定的绿营的议员在这个地方对我们来做见缝插针，我觉得是没有意义的。至于我的事情，就真的是一个天大的乌龙哦，我去查过了，我真的没有在那个地方挂过看板。委员，那你会
觉得说像那个秦议员这样的做法，就是有点，就是他说，因为如果这样扯就扯不完，会有点乱开地图炮的感觉。没关系啦，就是我觉得我们大家是炮口一致对外。那我觉得他的意思也并不是说，要去开地图炮，然后就伤及无辜。那我相信他大概也是耳闻，或者是说听说我们很多人在那边有挂看板。那事实上到底有谁挂了？比如说我回去检查了一下，像民进党的洪建议员他就真的有挂，因为我有看到那个图片嘛。那当然具体有谁有挂，我现在一时之间也想不清楚。我只有回去检查我所有的清单，确定我自己没有。那其他有谁有谁没有，我真的也不是那么清楚。但我想他秦议员他想要表达的事情是，并不是今天跟中华工程或者是跟这个威晶集团有任何的接触，就代表他想要去护航金华城，甚至在容积奖励这件事情上面跟金华城有所挂钩。我觉得他的意思是这样，因为现在有部分的绿营的政治节目，或者是说有一些部分的绿营的这个政治人物，想要把所有曾经跟这些金华城相关的人物，或者是说相关的企业曾经有过连结者，全部都说成是在护航金华城，或是护航金华城的容积率，陪着金华城一起去做违法的事情，这样子的一个谬论，其实我觉得是非常不可取的。所以我相信秦慧珠议员他想要表达的是这个方面，那所以才会提出这样子的一个论点。那我觉得清者自清，那我只能就我自己个人并没有去挂看板，那提出这样的说明。最近金华城这个案子啊，让秦姐跟许淑华 大开杀戒。那今天秦姐受访的时候，耐人寻味讲出说她不是徐小新。那委员你自己怎么看？因为这个许议员很喜欢对我鲁小啦，所以我想秦议员应该也是知道这件事情，所以才意思就是说要烦的话不要去烦他，那来烦我就好了。那这个秦姐没有问题哦，这个晚辈愿意帮你担责哦，所以拜托不要再去烦这个秦姐了，要烦来烦我就好了哈。我一间这个买了60年屋龄的老屋哦，都可以被这个炒作成好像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社会新贵哦，连这种事情都可以沾在我的身上。那这个过了这么久，还不是就没什么事呢？一个60年的老屋，1880万的房子，然后还是用贷款的方式去购买的，这种事情也可以沾上我，所以难怪秦姐会说要烦去烦徐巧芯哦。所以秦姐没问题哦，这个我来扛哈，我来扛。那你要扛的可能还有一个，就是接下来他们罢免是罢不完，现在锁定了像你啊，还有一些比较高声量说什么卢系的立委等等哦。那你怎么看他们是不是输不起？现在罢免会罢不完？经过这个谢国梁市长的这个罢免案哦，我们可以看到，就当你在胡罢、乱罢、恶罢的时候，人民是不会买单的。所以事实上，我们可以看到了这次罢粮失败的结果，对于民进党整体的声势是一大挫败。对国民党而言，我们也是全体团结在一起一致的练兵。所以现在国民党其实内部里面是比较没有这样子的一个焦虑感。而且呢，我们在陪伴谢国梁市长在扫街的时候，像基隆，我至少去了3次以上了。我们普遍听到民众的声音都是说好烦，就到底罢免为什么要去搞一个罢免谢国梁？对，我会出来投不同意罢免票，可是到底为什么要搞这个罢免呢？没有人知道原因。一开始说什么东岸广场，可是这么多次的官司都是已经确定了谢国梁市长是为了保护市民，那为什么还要继续这个罢免呢？那民进党也很奇怪，他们都瞎急着下车说跟他们没关系，可是如果今天民进党认为谢国梁市长是必须要被罢免的，罢免团体他们是有正当性的，那你们就应该大大方方所有人出来罢免谢国梁啊。那如果你们认为罢免谢国梁是没有理由的，你们也应该站出来表达对于这些公民团体的反对啊。你们怎么可以偷鸡摸狗的躲在后面，觉得如果谢国梁被罢免就是我赚到，觉得如果他没被罢免的话呢，那哎反正也跟我没关系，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面对这场的罢免，我觉得呢其实是一个很投机取巧的行为，非常的不可取。哪像是国民党，我们要支持谢国梁，因为我们觉得
罢免谢国梁并没有任何正当性，并没有任何理由，所以我们就所有人团结一致站出来。所以这也是对了明年的这个可能会有的立委选举的整个团体作战的一次演练。所以我们大家自然呢，就是当然还是一切我们该做的都要做好，要非常谨慎的面对选民，要把每一件国民党作为立法委员该做的事情都做好做满，那也不能说掉以轻心。可是面对这种不正当的罢免，比如说他们觉得只要罢免过罢免掉六个立法委员，他们就可以翻转国会，请问这是一个很正当的罢免理由吗？这叫做输不起。那你以输不起当成罢免国民党立委的理由，人民会买单吗？我就这么简单的问，输不起当成罢免国民党立委的理由，人民会买单吗？我相信人民是有智慧的，所以呢我相信接下来有恶霸、胡霸、乱霸这样的情况呢，接下来在明年的2月1号也不会得到民众的支持。昨天罗廷威委员啊，在镜头前面说：“我不是小孬孬，未来呢，所有的蓝委是都不是小孬孬，都个个都是战将。”当然啊，我们在其实我们很可爱啊，我们在这个谢国梁市长的这个晚会结束，因为那一天大家蛮团结的，大概来了七成的立法委员都到现场一起支持谢国梁嘛。那事后我们有一个简单的聚会。然后大家就互相亏对方嘛，然后呢，就对为了明年的2月1号以后是互亏对方。那可以看得出来，就我们这一届的立法委员是非常团结的。那也就是虽然我们是在亏对方哦，但是呢，也就代表说明年哪里谁有难，我们大家就会一起去帮谁。这种团结一致的力量，也代表了就我们不怕民进党的恶霸。如果民进党是因为输不起，所以才要罢免某人，那不好意思，我们会全面用所有国民党的力量团结一致来面对民进党这种鸡肠鸟肚式的罢免。我可以问立健吗？可以。那个国安会他们昨天开会，他们发现邱毅人也在里面，你怎么看？那个永远的秘书长好像都在里面。基本上因为赖清德能用能信任的人不多哈，所以他还是得把邱毅人找进来。那这也凸显了现在赖清德团队的国安困境。他在国安团队里面呢，大多都还是必须得用蔡英文前总统的人。那但他又一直很希望可以自己培养自己的人选。那在这种他刚上任，对于整个国安还不是很了解的情况，那他只能依赖蔡英文前总统的这个人选。那他希望有自己的人能够进来，那掌管一切的时候，那抱歉，那就还是只能找这个邱毅人哦。所以虽然昨天的这个军演是只有一天，可是其实我认为昨天的军演它最重要的目的，其实在收集，就是说如果突然早上突发军演的话，那中华民国的这个军队会有怎么样的这个部署。所以我们对于不管是联合利剑 AB 未来如果可能会有 C 任何一次的军演都不能掉以轻心，所以我们一再的大力谴责中共对我们进行军演这样子不利于两岸和平的这样子的一个武装的军演。但是同时我们也要再一次呼吁我们的政府要完全的做好准备，以因应任何可能发生的冲突。比如说他摆拍，会觉得他们像摆拍吗？当然不是，因为任何的舰艇包含是他们的海警其实有出动，那出来之后其实我们因为也有所因应，所以相关的数据都是互相在收集的。好，所以每一次的这个军事演习不是只是大家账面上看到的船在开来开去，所有的你的这个演习的数据包含是美国也好，台湾也好，这个中共也好，大家彼此都在监视对方现在的这个整个军情的这个发展以及军备的发展到什么样的程度。对，所以像这一些比较内部的情资，那当然全世界包含是台湾、中共、美国都是保密的，所以我们所看到的可能只是一天的军演，但是熟悉国安内部情资的人，他们看到的一定是更多的资料。好，好，谢谢。